水啊咧！白土仙姑又输啊又等，来，你赶紧甲接落去。就等接落。从脚出手，加足有元气。哦，我精神拢后悔啊！顺着简单妙药，相信你也知影，迄位的女婢就是一只狐狸精。伊要来找你报冤仇，你咧戆戆拢总唔知影，迄面死在伊的手头啊！我真见笑，枉为爸母栽培。